说这个是大虾吗？虽然是没有主食的，它可能就吃多一点，不吃主食。先切一下。好了。这是黑胡，你这个很不错的呀。是别人家的吗？那不然还好像是他的感觉。对啊，超级像。狗子，啊，你过来，狗子。我应再见。你是谁家的呀？你是孙家的吗？红雷家的。很舒服，它的尾巴摇的。大白，跟上。哎，狗真的比猫聪明好多。手机好玩吗？来看看这个小姐姐的妆，今天用的是什么呀？用的是什么眼影？给我们看一下，是不是应该这样？对对，美妆博主都是这样的，把那个背面反过来，给我们看一下色号。色号是什么来着 ？DGAF， 哇，好漂亮啊！超级无敌白。绿绿的墙也很适合拍照。昨天发现这里有个超可爱的，这个是个信箱。我们现在准备要起爆了。哎，我这刘海。然后你回去要剪是不是？这样好了。我也抹了的，我的色号是1007，工号。你的工号是什么？工号是什么？上中啊。色号。色号。这是1007号。什么是1007号？粉笔吗？还是口红？口红。你的口红是什么色号的？1007。小一可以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鬼。眼药水。眼药水，这有点像七喜。这不知道是什么鬼。来看看大家。好像在试酒。C。试酒你要先喝一点，它才会到第二杯。哦，这是很复古的汽水，是吗？尽情。我看嘛，这个超好吃的。狗子。哇，你看这个镜头。说这只狗子刚才还吃了一个小动物，它现在已经吃饱了。它看起来像不像一头孤独的白狼？白龙马，蹄儿朝西。我们这时候再也不是土味的啦，我们在这里非常的小资。大家都在看我，是因为我长得太漂亮了吗？一定是。其实不是啦，是因为我们后面有一堆漂亮的小姐姐。小姐姐打个招呼。哎，所以你是得了第几名？第一啊，很稳。这个雕像大家可能都看过，但是你们知道背面长什么样吗？我带你们去看一下。来看它的背面，它是一个折翼天鼠。
往里面走，看这里有个 massage， 然后我们来看看它的屁股。哇，这个屁股看起来非常的。我们去看羊，哪里有羊？来，我来了。所以这边是会养羊的，是吧？介绍的羊，这是一只很有名的羊吗？哦，我只看到一只。本来有一群的。哦，那边还有几只呢，他们在那边休息。我喊一下它啊。你喊它。哇，好漂亮哦！哪里有白白的石头啊？迫不及待。对。看我们的嘴也还挺可爱的，对。叶呢？到头顶 ，yes， 好闪。比心，来比个心，我看看。有心。哎，对啊，红哥来，我们一人一半心，来，好。我要走开，好像不太配哦。不太配，对。这件大衣穿起来，就算刮风下雨也是很虚细。哇，我想吃哎！可以给我吃一口吗？来，就吃这块。好，吃一点就可以了。我吃这个呢，我吃。这是什么啊？有啊，打点盐。打点盐和胡椒粉。吃了。你们这个是什么鱼啊？鲈鱼。啊，海鲈鱼。哦，我的来了。哇，这个章鱼，哇，它还会 Q， 爽！我来。清晨起来，打开窗，阳光美美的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阳光美美的。下午1点半了，哎，我好像给你们看到我的那个对话了。我要去找我的小伙伴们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的 outfit。今天穿这样，全身都是白色的，然后有一个这样的小草包，是 Zara 他们家的。我们今天要吃这一家。Do you have lobster? No, lobster. Lobster only fresh. In the sea. Okay. Not in the restaurant. 可是想说不是烤剑鱼吗？怎么变成那个鱼？这是黑咖啡的意思吧？来截图，一个剪影啊，这是背光的，这是我们的陈奕迅大哥。Is it made for soup or? Yeah, we can do with onion. Col sughetto facciamo spaghetti e pesce per secondo.
好吃吗？这条鱼？哎，这个好像就是剑鱼吧？看这里有个章鱼，看桑塔露西亚。哇，这里真好，我们终于进城了。这艘船叫做 Francesca。兄弟，我们好久不见，你在哪里？呜咦呜啊，圈圈哇啦哇啦变变，呜咦呜啊，圈圈哇啦哇啦变。这个叫三文鱼大蛋。你刚几点？说子弹。三文鱼子弹。来。到你了，快到你了，我会给你配的，我会给你配的。吃掉了。还有呢？这都是你的。从那个阿里那边是有也看到回来。不是火山。少4个脚爬啦。4个脚，4个脚是什么啦？爬呀，动起来！哎呀，好黑呀！你本来就黑。你们的什么诡异？我们现在准备下海啦。我们又要出海了啊！他要走啦150 meters, yeah? We miss you. We will miss you. Now, well and slowly slow, yeah? 周岩，皮皮虾，皮皮虾，你看谁回来啦？